通告：帮前通告。都市严选南昌店以班次交通便利的81大道与永书路交叉口原长运斜对面。为庆祝新址开业，我们将推出一系列特惠活动及福利：惊喜1，进店买就送，价值59元中药防蚊香包；惊喜2，一斤装百花蜂蜜，仅需9块9。地址：南昌永书路9号都市严选81大道永书路交叉口原长运斜对面。第八类当家上海180，欢迎顺点收看省内唯一一档方言生活福利栏目，由长江100%纯芝麻油配合播出的第八当家。大家好，下次又跟大家见面了，听乡音动人情，更多精彩就在今夜的第八当家。查起来问下，今夜的节目有哪一些精彩观点？父母离婚要沟通，告诉新儿子不要冲动，太好专业long样准，注意事项看一看，家庭上微信更要，里头个门道都来好。进入夏季，气温是越来越高，但是有一种事呢，我觉得是蛮奇怪的。为什么过那个天呢，感冒个开3个人呢多了蛮多，好多医院的门诊呢是人文微分，这到底是为什么呢？平时咳嗽没这么厉害吧？一番检查，医生说小刘是上呼吸道感染。在这插一句，呼吸道分为上下呼吸道，上呼吸道由鼻、咽喉组成，下呼吸道由气管和支气管构成。上呼吸道感染包括普通感冒、急性病毒性咽炎、急性病毒性喉炎、急性疱疹性咽颊炎等，而最常见的下呼吸道感染是肺炎。你刚这个情况呢，其实在我们夏天非常常见，其实就是我们常讲的一个伤风感冒、热感冒。现场小刘发现，和他情况一样的人还真不少。咳嗽，大概持续了多长时间？半个月左右。今天有一点不舒服，然后嗓子有一点咽干，有一点咳嗽，然后有一点发烧嘛。最近感冒比前段时间，比如说4、5月份那种天气比较凉爽的时候，相对来说还是有明显的一个增加的。本以为熬过了寒冷的冬天，多变的春天、夏天，怎么着也不会受凉生病了吧？其实夏天感冒其实跟很多因素有关系，比如我们的免疫力。比如说夏天比较炎热，我们出汗会比较多，出汗给我们伴的有汗腺都会分泌很多的汗液，这时候其实会带走我们的很多的一些能量。另外呢，还有夏天我们大家可能感觉到我们的胃口普遍都会偏差的，所以饮食这一块相对来说就营养和能量它也会摄入不足。另外呢，还有夏天往往因为天气炎热，还有昼长夜短的一个问题，所以往往伴随着一些睡眠不足，所以这些情况可能都导致我们免疫功能的一个下降。还有就是空调。所以有些比较贪凉呢，往往会把我们空调温度打得会非常的低，导致室内外的一个温差会非常的大。这个时候呢，再加上我们免疫功能的低下，就容易出现我们的感冒的一些症状。上呼吸道感染来势汹汹，除了成人，小朋友也得注意。就是说，以感冒的病人、疱疹性咽炎的病人和手足口病人更多一些，它很少会出现像我们成人那样的流鼻涕、鼻塞，是这种咽痛这种局部的上呼吸道感染，更多是以全身性的表现，比如说突然性的高热。一不小心中招，一定要对症治疗。此外，多休息，多饮水，保持室内空气流通。空调是救命神器，但是也得注意。一般来说，我们希望就空调的温度不要低于26度，这样就避免我们的室内外的一个温差的一个过大。另外呢，我们也建议在空调房间里面就不要过多的一个逗留。空调也得记得定期清洁。空调长期不清洁，里面会有很多的细菌、病毒，甚至一些支原体的非典型的一些病原菌，甚至一些真菌都会存在。那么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呢，其实我们有很多孩子开了空调之后，他也会出现一个反复的一个咳嗽刺性咳嗽，这个与它里面的一些过敏源包括一些尘螨包括一些灰尘，对我们孩子的一些刺激。虽然这个点呢空调是救命的神器，但是大家使用的时间千万要注意，温度不能调得太低了。室内一定要天气通风，一不小心舌头打针一定要对症治疗。另外呢，一定要多休息，多加澡。地宝当家栏目由长康100%纯芝麻油赞助播出。
2.5折，省钱狂欢购，2.5折工厂价，选购翡翠和田玉就来南昌永书路9号都市严选江西2套翡翠和田玉夏季工厂直销会，7月23号活动结束，原价3900元的缅甸翡翠手镯，展会特价仅需590元。所有参展翡翠和田玉都配有专业机构出具的鉴定证书，1品1证，正品保证，价1赔10。思想文化同天下大不同，好家好玩好感觉，都在提报放假。广告之后欢迎回来。前一段时间呢，我们介绍了好多大学个博物馆，对吧？但是在这些大学里头呢，博物馆里头个学霸必须是西安的西北大学博物馆。哎，能给你一问去维系的，嘿，看完节目那就晓得了。同残呢，皇帝就会奖励给养蚕丝大户作为他的这个奖赏。唐代的面制点心，有点像桃花酥，很多的这个女性啊用来装眼泪的，就很精致。出土的这个丝绸啊，因为它当地的这个气候特色的原因，这些东西它可以保存下来。6月18号起，丝绸之路考古馆正式面向社会开放，总面积近600平方米，分为8个板块。从西安的渭水河畔到新疆的天山东岸，然后再走出国门，在中亚的腹地进行考古沿线科考工作的成果展示。目前呢，展馆主要通过视频、图版、文字还有情景复原的形式，向公众展示丝绸之路考古学科的成果。展馆内静静陈列的文物流淌着2000多年的历史长河，更离不开西大考古队一代接一代的努力与传承。1999年，从那时起呢，考古队就从西安出发，沿着青海、甘肃，然后一直走到新疆。我身后这个栩栩如生、貌似真人的场景，就是我们的西大中亚考古队在拉巴特81号坑考古所还原的现场。我们可以看到非常细节，是考古队员旁边还有一个小说中才听到的洛阳铲。2009年的时候呢，考古队首次跨出国门，然后目前呢，就是我们国内第一座找到在中亚地区的康居墓葬，然后在拉巴特遗址找到了具有代表性的月支墓葬。目前呢，考古队呢在寻找贵霜帝国，还在进行考古发掘和研究。欢迎咱们各界考生对考古学，包括文物保护、文物修复等文化遗产保护感兴趣的同学，报考西北大学的考古学科。这次博物馆是免费开放，大家都可以到官网微信公众号来预约。每个礼拜到礼拜6，9点到下午5点。不过我要提醒各位啊，横竖价应该是比广告，毕竟好多一个博物馆嘛，所以大家千万要注意这一点。在顺境中等待你用爱指明方向。媳妇儿，我爱你。可以，我爱你。在逆境中等待你用爱点亮希望。我相信在这个世界上，爱是真的有最纯真、最初的那个模样。因为你，现在我的世界变得春暖花开。每一个平凡人的背后，都有一段真善美的励志故事。都市情缘终于等到你，温暖呈现。通告：搬迁通告。都市严选南昌店已搬至交通便利的81大道与永书路交叉口原长运斜对面。为庆祝新址开业，我们将推出一系列特惠活动及福利：惊喜1，进店买就送，价值59元中药防蚊香包；惊喜2，1斤装百花蜂蜜，仅需9块9。地址：南昌永书路9号都市严选81大道永书路交叉口原长运斜对面。更放心。
绿泰双低压榨菜籽油，长康绿泰大米，只选用新鲜的大米，天赐美食，粒粒新鲜。长康绿泰大米，新鲜的大米。3分马拉松，全3米一档，更多精彩我们接着分享过的是正在播出的提报当家，我下次。今天我们想跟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一起来谈到一个话题，就是父母要离婚，要不要告诉新儿子？能娃了吧，新儿子也会伤心，是吧？但是你不娃吧，因为那个事实有欺骗的嫌疑，好多家长啊都为此感到烦恼，觉得特别为难。关于这个问题呢，我们讲一讲心理咨询师结尾了吗？那父母离婚要不要告诉孩子呢？答案是要，原因有以下几点。首先，孩子的表达能力较弱，但是觉察能力非常的强，他会感觉爸爸妈妈很奇怪，却不知道是哪儿出了问题，于是会各种猜忌，各种压抑自己的情绪，也不知道应该对谁说，时间久了反而会造成各种身心灵的伤害。再有，家庭是一个系统，孩子也是家庭的一员，孩子有权利知道家庭的巨大变化。最后，如果孩子是从别的途径知道的，或者是很多年以后才知道的，他可能会有一种被欺骗的感觉，甚至他会觉得被父母边缘化了，自己在爸爸妈妈心目中一点儿也不重要。那需要如何告诉孩子呢？第一，要提早告诉孩子。当夫妻双方打定主意要离婚的时候，就需要提前告知孩子，让孩子有一个心理建设的过程。因为很多孩子他会觉得，爸爸妈妈分开是因为自己不够好，是因为自己不够乖，心里面就会满满的内疚感。可以试着这样给孩子说，爸爸妈妈是因为不适合在一起而分开的，但爸爸妈妈依然爱你，爸爸妈妈的分开不是你的错。一定不要告诉孩子是因为爸爸妈妈不再相爱了所以分开的，因为这样孩子可能会觉得，如果有一天爸爸妈妈不再爱他了，可能就会不要他了。因为很多孩子会觉得爸爸妈妈离婚是一件很丢脸的事儿，而不敢给别人说，因此将情绪压抑起来，造成一系列的心理问题。要让孩子知道，爸爸妈妈离婚不是一件丢脸的事儿，而是爸爸妈妈思考了很久做出来的一种选择和决定。在整个沟通过程当中，父母都需要相互尊重，在孩子面前避免争吵。当我们告知孩子这件事儿以后，孩子不管出现什么样的情绪，我们都需要去接纳。如果孩子出现撂床等一系列的退行行为的话，也需要去接纳。在这段时间里，我们要给到孩子更多的安抚和爱。所以，请给孩子一个过渡适应的时期，让孩子去接受这个事实。如果孩子的情绪不能安抚，出现心理问题时，一定要及时的寻求专业的心理咨询师的帮助。不管是爷娘还是新儿子，我们都希望被真正依赖。如果你也碰到了这个事，有这样的顾虑啊，不妨问到我们心理老师的方法，是不是搞完之后跟新儿子沟通啊，一定要给予新儿子尊重跟爱。好，另外一个话题，随着高考结束，各高校最近呢都发布了一些招生培养的政策，好多高校都放宽了本科生转专业的案子，甚至还出现了2门槛的情况。有些考生跟家长都不便能力先不比在意专业进了大学以后想转系的热门专业再找，跟这样的想法对不对的？别急，接下来的节目大家看待。近期，北京交通大学招生办公室经常会接到关于本科生转专业相关政策的咨询。不少考生表示，想在报考时选择分数相对较低的专业，进大学后再转进热门专业。
招办负责人告诉记者，学校从2016年开始实施大类招生以来，转专业相关政策就在逐步变得宽松。其实这确实是一个报考的策略，尤其是对应的，比如说像这个浙江、山东、辽宁、重庆、贵州等这些按照专业进行投档的省份，一些冷门专业它的分数确实排名较低，确实是也有通过这样的进校方式，最后转到了自己非常满意的专业。2018年，教育部发布关于加快建设高水平本科教育、全面提高人才培养能力的意见指出，扩大学生学习自主权、选择权，鼓励学生跨学科、跨专业学习，允许学生自主选择专业和课程。在政策指导下，近年来不少高校都在逐步降低转专业难度。武汉大学、上海交通大学等高校今年甚至宣布开放零门槛转专业。武汉大学从2024级开始，院内专业自由选，转出学院不受限制。上海交通大学自2024年起全面放开转专业，学生在大一、大二、大三学年均可申请转专业，校本部和医学院也可以互转。不少在校大学生表示，放宽转专业的门槛确实会增加学校对自己的吸引力。我觉得可能就是转专业政策对于我来说也是一个就是比较大的一个影响因素吧，因为其实我当时就是考虑，我可能读这个专业，并不一定的代表我以后肯定会喜欢它。所以就是如果说他这个学校鼓励学生们能够再去选择自己喜欢的专业的话，对于我来说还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吸引的点的。我觉得是有好处的。如果说你进入这个冷门专业之后，你看到了更多的这个热门专业的好处，以及了解到了更多大学的其他专业之后，再选择转专业也是一个就是给了自己一个更多的可能性。专家表示，提供转专业的自由度，自然可以更好地实现大学生与专业的最优匹配，也是尊重人才培养规律的体现。相关政策值得鼓励，也完全应该加以推进。但转专业对于热门专业的选择却应该慎重，不能盲目追求热点。学校要加强对学生的生涯规划教育，引导学生理性选择。并不是说所谓的热就真正的适合你，并不是说你一个冷门专业就一定能转到你认为的热门专业去。对于我们个体来说，我们学生来说，我们还是要厘清自己的职业规划，自己喜欢的专业是什么，你愿意在哪些专业里真的去投入4年的时间去学习。那同时转专业，我们需要去做哪些准备？这些准备是不是跟我们的能力直接相关？这些实际上是要仔细的辨别，不要听风就是雨，更不要盲从。虽然转专业是比较自由了，但是大家还是主要是讲个专业规划啊。不是看到热门的专业就一定重情节，还是要选择适合自己的专业，不要听风就是雨，更不能盲从。好，另外一种是天气热了，好多人呢都热衷于穿一双比较舒服又凉快的鞋子，比如说洞鞋就会特别受欢迎。最近呢，有一位网友穿的这个洞鞋，不小心带高，导致骨折的新闻，引发了热议。医生就要提醒大家了，像这样子洞鞋啊，穿得起来是舒服，但是千万不要忽略了这个风险。近日，甘肃兰州一名网友脚穿7公分厚的洞鞋，在走楼梯的时候突然崴了脚，导致左腿粉碎性骨折，3个月后才能完全康复。这一新闻瞬间就引发热议。那穿洞鞋为什么容易崴脚呢？洞鞋前面比较宽大，然后又没有脚弓的保护，后方呢对脚踝也缺少这种支撑，打滑的情况下呢，导致脚踝就失去保护，人体重力失去支撑呢，就导致崴脚。穿洞鞋出事的案例并不罕见，除了崴脚，被手扶电梯咬、得脚气，都是洞鞋容易诱发的毛病。我们近期门诊也会收治一些这个穿洞鞋扭伤的一些患者，主要是年轻人，通常呢都是因为没穿袜子啊，光着脚啊，穿着洞鞋，再加上下雨啊、湿滑了，就容易崴脚，基本上就会造成很明显的肿胀啊、疼痛啊。为此，医生特别提醒老人、儿童和孕妇尽量不要穿洞鞋，因为老年人他通常骨质疏松，如果他一不小心崴了脚，不光光是软组织损伤，它骨质疏松可能会带来严重的骨折。对于我们的儿童，在生长发育过程当中，如果你穿这种比较宽大的，又对脚踝没有保护的这种鞋了，很容易造成损伤，会影响他的后期的一些运动的功能啊，包括生长发育，这会造成一些影响。
医生提醒市民，夏季选购拖鞋和凉鞋的时候，尽量选择透气、对脚踝有保护功能的凉鞋。它的底相对比较厚，可能1.5到2公分，然后要适合我们的足弓，那么可以很好的保护我们的脚弓。另外，它的包裹性通过我们的脚背，也就是我们的足弓，然后还有我们的脚踝要进行相应的捆绑，那么呢，这样可以更大程度的保护我们的脚踝。特别提醒啊，老人家心啊是孕妇，尽量不要穿这个洞洞鞋，因为穿这个孩子出事故案例还真的蛮多啊。要不就是做得了脚耳朵修复的一种田地咬到要不就是引发了脚气，搿都是让搿种孩子搞这个事情，所以一定是要选择透气对脚有保护功能的凉鞋，记住哈。好，另外一种是，现在我们上了年纪的人呢，保留的都会常备一种或2种性感的急救药，比如说速效救心丸或者是硝酸甘油。那么说这些急救药到底有哪一些功能，有一些的区别？好，今天的节目告大家哪样选择。心梗发作时，及时服用一些抢救药物，可以很大程度缓解症状，保护生命。所以，速效救心丸是很多老年人常备的预防心梗的药物。同时，像硝酸甘油、丹参片也是常备的药品之一。那么，每种药品有什么区别呢？硝酸甘油的话，这个我们一定要就是最好家里面配个血压计来测一下血压，因为硝酸甘油是一种西药。它的那个这个降压幅度就是还是比较快的，就是我们那个一定要测量血压，高压大于90，低压大于60的话，你给它含服相对来说比较安全。硝酸甘油能够减少心肌耗氧量，改善心肌灌注，缓解心绞痛症状。杨主任说，服用硝酸甘油时一定要测量血压，如果血压较低，服用后反而会进一步降低血压。很多其实它是属于交感兴奋，它血压偏高的时候，我们含服1粒不够，我们含服第2粒。作为中国传统药物，速效救心丸具有行气活血、去瘀止痛、增加冠脉血流量、缓解心绞痛的功效，主要用于气滞血瘀型冠心病和心绞痛。速效救心丸呢是我们国家一个传统药物，它相应的话，它含的有一些也是科血管的药物，但是它科血管的那个效应呢没有硝酸甘油这么强，但是它也能起一定的那个缓解心肌缺血的表现。作为中成药，复方丹参片也是大家常备的一种药物。复方丹参滴丸，在那个我们患者在没有其他药物的情况下，也是可以在含服，就是我们那个因为含服的话，它可以的吸收更快。杨老师说，在无法知道血压情况，又在出冷汗，这些中成药是比较安全的，可以一次10粒含服在舌下。复方丹参滴丸它又含的有冰片，就是对那个一些觉得浑身燥热、发热的病人的话，他觉得舒服一点。中成药呢，有时候要比较讲究辩证，但急救的情况下，我想那个也是没有其他药物可以使用的情况下呢，还是可以备用一些。当然，以上3种药物都是急救时使用，那么平时能不能长期使用呢？我们硝酸甘油是那个我们不常使用的，我们都还是作为急救药物。速效救心丸的话也是一样的，这个很多人呢，假如他长期吃的话，它会产生耐药，那所以说我们都是建议在那个在急救的情况下再吃。那复方丹参滴丸还不太一样，复方丹参滴丸它就是常规的一种药物呢，我们大多数情况下是可以在平时可以长期使用，但它有个问题就是含的有冰片，对那个胃肠道有点刺激，对胃肠道不舒服的病人呢，我们可以减量或者换药。随着大家保健意识的提高，有一种叫辅酶 Q10的药品走进大家的视野，号称能缓解心绞痛、增强心脏活力。那么这种药真的有效吗？辅酶 Q10现在作为一种那个，其实它是对心肌代谢营养支持的一种药物的话，它其实处于一种辅助用药的地位。我们还是建议患者用药字号的，药字号的话，我们也有疗程吃法。我们保健字号的话，我们建议就是那个有些老年患者的话可以适当吃，但不是作为常规使用。
关于搿一期的节目，大家对于现在经常用到的保护心脏的药啊，应该啷样选择？大家都清楚了吧？当然了，大家在日常生活当中还是要健康饮食、规律作息啊，适当的运动，同样才能让心肝的风险降到最低。好，阿面是都市电台老健康与快乐，精彩的节目准备好了，有奖节目3秒等着。在都市电台那个舞台上，可以欣赏到更各样的精彩的表演，真的是太饱眼福啊！希望以后还能看到你们精彩的演出，欢迎你们下次再来。江西电视台都市频道温馨提示：头晕、头痛、胸闷、心慌，要警惕粘稠的血液正在堵塞您的血管，请及时清血。血液清，血管通，心脑才好。头晕头痛、胸闷气短要注意，哄血不清，血液粘稠，导致心脏和大脑供血不足，引发头晕头痛、胸闷气短等症，千万不可大意，一定要及时清血。清血8味片，专药清哄血，祝您哄血清，心脑好。清血8味片作为一种治疗高血粘导致心脑缺血、引发头晕头痛、胸闷气短的药物，荣获国家发明专利。清血8味片，专药清哄血，祝您哄血清，心脑好。梦奇药业。最近几年呢，我发现我身边的朋友越来越少出门了。他们说，忙活了大半辈子，总算闲下来了，本该享福了。可是腰疼、腿疼、腰膝酸痛，腰椎间盘又出了问题，不敢走也不敢动，一动啊腰就带着腿痛，还反反复复，多遗憾。用舒筋健腰丸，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疼、腿疼、腰膝酸痛。舒筋健腰丸，传承陈李济400年制药精髓，强筋骨、虚疼痛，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疼、腿疼、腰膝酸痛，对症。舒筋健腰丸，广州白云山陈李济。Hello， 大家好，我是乒乓球冠军孙婷，我爱玉，更愿意带您选玉。工厂价选购各类缅甸翡翠、和田玉手镯、挂件等，就来江西2套翡翠展，打造冠军的品质，让您轻松拥有高品质翡翠和田玉。缅甸翡翠和田玉工厂直通车，2.5折，省钱狂欢购，2.5折颠覆翡翠玉石传统市场，2.5折工厂价，选购翡翠和田玉就来南昌永书路9号都市严选。江西2套翡翠和田玉夏季工厂直销会，7月23号活动结束，原价3900元的缅甸翡翠手镯，展会特价仅需590元，1万多的精品翡翠手镯2500元就能拿下。所有参展翡翠和田玉都配有专业机构出具的鉴定证书，1品1证，正品保证，价1赔10。好了，今天的节目要跟大家话再见了。国立新闻每年下午5点半准点奉献，有长江100%纯芝麻油特约播出的提包当家。我下次让这个节目更精彩，老师跟锁定广西味道，开心快乐，看提包，明天再见，拜拜。宝宝比较调皮，再加上父母不可能时时刻刻盯着孩子，常会出现宝宝吞入异物的情况。家长如果不注意观察，可能会造成严重的危害。其实，宝宝吞入异物后会出现一些症状。它如果是一些不规则的形状的物体，它进入